美方反而无端渲染所谓中国军事威胁，粗暴干涉中国内政，严重损害中国的主权、安全、发展利，中国军队对此强烈不满，坚决反对。美国国防费用在世界主要国家中名列第一，高于其后九个国家军费的总和，约占全球军费开支总额的40%。美方一方面加速自身军力发展， 强化亚太军力部署，巩固双边军事同盟，拼凑三边安全伙伴关系和四边机制；另一方面，却一再拿中国说事儿，炒作并不存在的中国军事威胁，种种操弄加剧国际社会的阵营对抗和军备竞赛的态势，对当前的国际安全体系和全球治理体系 造成严重冲击。我们要求美方摒弃过时的旧安全观，与零和博弈的冷战思维，客观理性地看待中国，看待中国军力发展，以免现在霸权迷思中难以自拔。台湾问题纯属中国内政，不容任何外来干涉。我们坚决反对任何国家与台湾开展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和军事联系。 美方通过各种手段操弄台湾问题，是十分危险的赌注行为。我们要求美方充分认清该法案涉华条款的严重危害性，停止借任何名义，以任何方式武装台湾，停止以台制华的挑衅行径，以实际行动维护地区的和平与稳定。